做演员他传授经验，别太把自个儿当回事儿，没什么了不起的，这就是一个普通的工作而已。他的心愿很简单，如果我有一份工作的话，接送孩子是我最大的乐趣。董勇的互动时间就在新推荐。新推荐的朋友们大家好，我是董勇。央视精彩剧集，我来为你导航。央视剧精彩，轻松全掌握。马上关注 CCTV 新推荐官方微博微信，接下来的互动时间，你来问我来答。网友过河的骡子，演了这么多戏，您觉得哪个角色最像您自己？我一直认为每个演员啊，在演一个角色的时候，这个角色不同的演员演出来是不一样的，是演员赋予了这个角色灵魂。你说哪个角色最像我自己？那只能是说心里。那我会去接每一个戏的时候，我看剧本，最重要的是我觉得我能不能演。能演这个概念就是从我心里觉得能演，那就是我。所以不能说哪个角色最像。你绕这么大个弯子，你让我跟我妹去借去，人家把钱都借给你了，你目的达到了，你是不是该还钱了？你瞧你现在跟没事人一样，你不管不问。你网友美好的东东，最近有很多关于解读演员的节目，您怎么看待演员这个职业？他只是一个职业，他就是一个职业，跟别的职业没有什么不一样的，无非就是因为演员是露脸的，那我们更需要一个公众的形象问题。每一个人都应该遵守公共卫生，每个人遵守公共道德，每个人都要遵守法律，演员也不例外。最特别的就是当你出点事的时候，会成千倍的扩大，可能改过自新的机会都没有了。你需要守住自己的饭碗，你就得守住自己的底线。网友有事儿要说，做演员是您最初的意愿吗？我做过很多行业，最后选择做演员，也是我认为我特别喜欢这个工作。这个工作可以让我每一天都不一样，它让我体会每一个剧中人不同的人生，甚至于我感觉作为演员，在这短短一生当中可以多活别人几辈子的经历。虽然不是最初的意愿，但是最初的意愿可能并不适合你。最重要的就是每一个人的工作是你必须要爱一行才去干一行，这可能才干得好。您觉得作为演员最重要的东西是什么？别太把自个儿当回事儿，没什么了不起的，这就是一个普通的工作而已。网友不要你的钱包，听说您是武生出身，现在还会练功吗？经常会有人问你现在还能翻跟头吗，我说我现在还能翻眼皮，不会了。当然现在你说接触，我当然有接触了，那个我家里的就是个京剧演员，好的我还会去看，还会喜欢，因为最起码在门里待过嘛。一句话来推荐一下《幸福有配方》这部电视剧，有空的时候看一看，有可能对你有帮助。在这部剧中和谁配合的最默契？我和沈月配合的最默契。有没有特别期待想演的角色类型或者是角色？其实我现在越来越希望自己能多演这样的都市题材的戏，贴近于生活的戏，因为人生有了一些阅历，希望把它表现在荧幕上。您现在的幸福是什么？因为我是一个个体户有人，所以说我最大的幸福就是如果我有一份工作的话，可以能够完成我这个那个这个那个的更多的心愿。新的一年最想希望完成的事情是什么？再演两个心仪的角色。平时会在家带孩子吗？如果在家的话，接送孩子是我最大的乐趣。微博网友丢了橘子的猫说，董勇老师您好，超喜欢您饰演的每一个硬汉角色，这次的沈月让我看到了您的另一面，好开心。新的一年里祝您家庭和睦健康平安。非常感谢这位朋友的支持和关心，我也同样祝你生活幸福开心快乐。互动时间马上结束，电视剧幸福有配方，期待您的持续关注。祝大家在新的一年家庭和睦更美满，幸福生活绵又长。我是董勇，新推荐，期待下次再见。